观众朋友大家好，您正在收看的是由正中堂牌青黄抑菌膏冠名播出的《健康北京》。今天是3月21号，是第25个世界睡眠日。在去年的中国居民睡眠健康白皮书当中就显示，在我们国家呀，70前的人正在深受夜醒和早醒的困扰。而00后呢，也已经成为了熬夜的主力军。那么，作为健康生活的基石，我们该如何保护自己的睡眠呢？今天我们就请到了一位中医专家和一位西医专家，我们还是请中西医联手为我们的健康保驾护航。我先来介绍一下两位嘉宾吧，咱们女士优先。这位呢就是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脑病科的副主任医师魏明清，欢迎您魏主任。大家好，我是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的脑病科魏明清。睡得好，生活才更好。好，欢迎您魏主任。这位要隆重介绍了啊，来自北京大学人民医院呼吸睡眠医学科的主任医师韩芳韩主任，欢迎您。我是来自北京大学人民医院呼吸睡眠医学科的韩芳大夫。睡得好是健康的标志，睡不好是疾病的真相。这个很明确哈。今天因为要到我们台里来录节目，两位昨天晚上睡得好吗？挺好。韩主任睡得好吗？我不是特别好，为什么？有点什么事儿。对，有点事儿就睡不好，对吧？是这样。其实您看，我做这个主持人也是这么多年了，我也始终保持着和您一样的习惯，只要第二天有点什么事儿，我可能睡得就不是特别的好。待会儿我们要请这个魏主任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下，您是如何让自己睡好的。好的。中医可能有独特的方式和方法，是吧？是的，有一些方法。我们知道韩芳主任是我们国家这个睡眠医学的第一位博士生啊。我私下里了解了一下您的背景，我知道您这个研究生主攻的方向是呼吸内科，后来呢去这个攻读的博士呢是睡眠医学。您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想法呢？因为睡眠对于我们大家，好像中国人传统的想法，睡好睡不好，似乎没有那么的重要吧？不就是睡个觉吗？对。您为什么会转向这个更加深奥的研究方向呢？是什么意思呢？有什么契机吗？是这样。实际上，我是1992年大学毕业的。来到北大人民医院呢，读研究生。但是我们这个项目就是临床性的，是5年制。就是硕士博士是连读的，硕博连读。连读。当时我来到人民医院以后呢，就想确实自己的方向在哪里。尽管是呼吸背景，但实际上呢，就是我们人民医院已经建立了这个睡眠一个检查室。这个检查室呢，我是1992年这个9月份入学的，但是4月份就买了很好的仪器。这个仪器是像过去大家都比较熟悉的，就生理记录仪，它是走纸的。把这各种生理信号，包括我们睡眠的、呼吸的、心跳的等等，都同步记录下来。我来了以后呢，这个仪器放在那儿，很长时间没人用。所以我花了3个月时间把它开发出来，说从很早就进入这睡眠呼吸暂停，就打呼噜的这段。也就是这个仪器开启了您研究这个领域的这个起始，是吗？是这样。有了仪器，你才好做客观的检查。所以一直诊断这种打呼噜。但后来发现一个问题，我们知道打呼噜睡眠呼吸暂停，很多人是打瞌睡的。对，是的。所以呢，后来我们有一些人犯困，很厉害，但把打呼噜呼吸暂停去除了，还在犯困。当然呢，逐渐转向我们另一种就嗜睡症。也就还有嗜睡症。对，是这样。所以呢，慢慢开启了这段研究之路。当然呢，到现在为止，就是因为我们国家有丰富的病例资源，而且这个病呢，跟种族有不一样的地方。所以在这方面就做了一些工作。所以您看到逐渐从整个的，比如说呼吸是睡眠呼吸暂停，到一个大的睡眠。我们从这个嗜睡的、失眠的都在做。现在我们又成立了睡眠医学科。所以这是整个的发展，就是逐渐的发展壮大了。您随着这个的这个领域的拓宽，您也越来越深入了。是这样。从一个当时的冷门专业，到现在好像已经相对来讲比较普及了，在各大医院都有了。是这样。所以这就是真正的这个过程，也是
临床医学的一个发展过程。后来1997年呢，当然靠这个拿了博士学位，所以为什么讲是第一个我国这个自主培养的睡眠临床领域的博士，对，是这样。各位健康北京的朋友们，接下来我要给大家送一波福利了。现在呢，请您拿出手机，打开微信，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免费领取《中医药膳养生大全》电子书。在这套书里啊，有100多个调四高、护心脑、助排毒的中医药膳养生秘方，在最美好的季节里，让我们一起健康养生。其实您知道吗？这个韩主任还有一个身份呢，叫世界睡眠协会秘书长。所以我当时看到这个职务的时候啊，我脑子里就在想，世界睡眠协会，难道世界人民现在都睡不好吗？还是就我们中国人睡不好？是这样，这是个普遍现象睡眠问题肯定全球性的问题那就是从您个人这个30年的经历来讲，您觉得30年前跟30年后相比，是睡眠不好的人变得更多了，还是30年后大家的睡眠变得好点了？应该讲是变更加不好了。像30年，尤其在我们国家也是最具这个发展特势的30年，是吧？你想生活节奏快了，生活方式也有很多改变了，是吧？对。那更重要是大家对这个生活质量要求高了。还有30年前我们哪有这些，比如说手机啊、iPad 这些电子产品，现在不一样。外界干扰也很少。对，是这样。是的。所以就是这个世界的步伐的前进以及发展，必然会给我们带来一些过去不曾遇到的问题。是的。那我就想问问，就是魏主任啊，从中医的这个角度上来看，你的患者的这个数量的变化呀，以及情况的变化，你能感受到这个睡眠的变化吗？是的，我们最开始我们从事的是神经变性病的研究，就是像痴呆、阿尔茨海默这些疾病。最开始我们的人群也是基本上是这些老年人人群。中老年人。现在呢，随着我们的这个不管是生活环境的变化呀，还是大家工作压力的增加呀，以及咖啡因啊这些摄入的越来越多，所以呢，我们门诊上呢，越来越的年轻化了。一天要是看20多个人的话，几乎都是1半以上都是年轻人所以呢，我们这个病人的人群也是在发生变化的。就是睡得不好的人，从原来我们印象当中的中老年人，现在已经逐渐转变为我刚才说的00后啊，00后已经今年最大25岁，对，就已经开始熬夜了。那熬夜就意味着睡不好觉了吗？熬夜和他的睡得不好觉还不是直接等同的，不等同不等同。有的人是被动熬夜，但其实他的睡眠功能是正常的，他可能只要调整作息能正常入睡。但是有一些人就是我即使有充足的睡眠环境那个足够的时间，但是我还是睡不好，我觉得第2天还是很累，这才是睡不好。但是在我的这个观念里头，我总觉得00后现在都熬夜大军了，未来他们一定会走到那个睡觉睡不好的那种状态。是的，是这样。因为毕竟这是一个不良的生活习惯。是这样。是的。刚刚发布了最新的这个睡眠大数据。这个是由中国睡眠研究会和我们国家的疾控中心的慢病组一块儿进行了这5万多人调查。发现一个突出的现象，就是00后。这个一个睡时间短了。第二个晚睡晚起。对。所以呢，现在这是一个特别严峻的问题。我们知道00后里边很大一部分是学生，是的，无论是大学生、中学生，很少一部分可能22岁以上的才刚刚进入职场，对，是这样。所以他们这个睡眠问题不仅仅是影响他们的，就是现在比如说是学业，还有身体健康，就像您刚才讲的，实际上很多人30、40岁出现了血糖血压的问题，都是在20岁。积累下来的。我们有这个晚睡熬夜，其中很重要的一个专业名词叫生物节律相关的睡眠障碍。什么意思呢？你的生物钟后移了。比如说调定本来应该是我们10点11点睡觉，半个小时之内就入睡了，但现在你2、3点钟成了常态。那么早晨8点钟起不来。为什么呢？他这个生物钟就调后了。我们正常人10点钟入睡，可能到了3、4点钟，这褪黑素，就是松果体素分泌是最高峰，睡得最深。第2天早晨以后呢，起来了，太阳上来了，慢慢就下来了。那么7、8点钟起床。但如果你要是生物钟后移以后，到了10来点钟，可能你才算是睡醒了。这样呢，你的学业、工作、
是吧？都会受耽误。更重要的，如果你8点钟强行起来了，这时候悠悠乎乎开车，特别容易出事。所以这长此以往，日积月累，就会对你的一些心血管功能造成很大的影响。是的。现在呢，你想这光线多了，晚上灯火通明，这一看，整个这个中亚都是亮的。你像这我们国家的这南方的发达地区，东部的沿海，还有像日本、韩国这些，都是一片灯火通明。到了这2点钟还这样，包括你的手机、iPad 跟这些光线的影响，就让你褪黑素分泌往后延了。所以这样的话就导致整个社会群体性的睡得晚了，而且睡得短，这就是过去30年为什么睡得不深了，是这样，是这样。所以这是有一定的科学道理的。这个其实也特别违背我们中医所讲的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这个规律了。是的，所以我想中医大夫可能对这个更看不惯了。是的，是的，更想强调了我们经常在门诊跟病人就是交代，就是你看天黑了，就是意思是我们阳气要入到阴脉里去了，你就得入睡，然后让你的身体呢来恢复。所以呢，我们也是经常跟门诊病人说，你得在11点之前睡觉，然后呢早上的6、7点起床，建立一个正常的一个作息节律因为这个时候中医认为呢，就是在11点左右的时候，我们是胆经它运行的时候，它主要作用就是让你的身体进入一个深度睡眠休息的状态。那现代医学也是认为，就是前半夜它的深睡眠更多一些让你恢复精力。所以呢，您要是在这个时间睡觉的话，可能对你的精力恢复是最有用的。所以要符合自然的这种自然规律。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2维码，免费领取中医药膳养生大全电子书，先到先得，数量是有限的哦。网络也非常的发达，很多人也都在想各种各样的办法来帮助大家能够睡一个好觉。比如说现在在网络上就流行了各种各样的这种辅助的睡眠设备，它是一个可以监测睡眠的手表，也就是说它具备了更多的功能。我不知道2位从专业的角度上来讲，就是目前市面上的很多这种睡眠监测产品，你们2位持什么样的态度？鼓励大家使用吗？实际上这个产品呢，有利有弊吧。首先呢，它有一个长期的那个监测你的一个睡眠的节律的一个作用。它因为主要的那个作用就是采用一个加速度计还有光学的一个心率传感器或者温度传感器，这些来监测你的心率，还有你的肢体的运动的情况，来判断你是不是入睡了。是的。所以呢，在多数的情况下，它其实监测你是否入睡了，它还是有一定的可用之处。但是这个手表呢，或者是这个手环这种，它呢对睡眠监测的这个分期，它其实是不准的。很多时候病人拿着这手表来说你看我做深睡眠才10几分钟、20分钟，所以我觉得我的睡眠不好实际上我们这个手环呢，它因为其实没有进行脑电的监测嘛，所以它呢对我们的睡眠分期是不准的。但这个好处在于呢，它有时候能监测的血氧。对于 OSA 的病人，就是我们睡眠呼吸暂停的那个病人来说呢，它确实能够提示你晚上可能确实出现缺氧的情况了那提示你可以去睡眠专科去看病了所以这个呢，就是有它的好处，就是对于那种睡眠特别不规律的人，我想调节睡眠，那可以用。但是呢，如果你本身就是有慢性失眠我就用这个手表，发现我睡眠特别短，我这睡觉不好，我就特别焦虑的这种病人，我们是建议你就别用这个表了这个也是首先它是功能不是那么的全面，并不是那么的精准。对，其次不是适用于每一个人。是的，这是中医的态度和看法。我们的西医呢，韩主任呢？是我特别同意魏大夫的意见。刚才就是魏大夫里面明确讲了，这个技术包括各种各样的可穿戴设备，都有它的局限性。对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这很关键。到目前为止，所有这类产品可以初步的估计睡眠的时长。对我们临床上也在用，我们就体动仪，涉及到我们医疗上用的这种东西，它里边的包括刚才讲到加速器，它的算法是不一样的。我们别看它长得像，心脏不一样，心脏不一样，内部不一样。对，而且更不用说它这是生与浅做梦不做梦，没那么多的功能。对如果把这些东西都过分强调，反而引起焦虑。就是为我所用。对，比如说你觉得它
对你是有帮助的，你可以用。如果它反而给你带来了一种焦虑，你还是不用作罢。实际上，这个睡眠不好，就像您说的，是一个世界性的、普遍性的问题，同时也是一个时代的问题。但同时，它也是一个复杂的问题。那我们就先从疾病这方面谈起，因为这个可能是摆在这儿的事实。因为你身体有病，所以你可能睡不着觉。是的，是的。那我们看看都会有哪些疾病会导致对我们的睡眠有一定的影响。我们先来看夜间杀手。打鼾，这就是刚才韩主任上来就告诉我的，打呼噜不一定是睡得香哈。是的，哎，这个会有什么问题呢？是什么病吗？对，是这样。刚才您讲到，实际上整个的睡眠疾病，我们按照国际疾病分类，包括多少？睡不着的、睡不醒的，还有睡不好的3大类，90多种。在最早最典型的，当然就是打呼噜，老百姓，因为这打鼾常常提示什么气道有狭窄了，这个和吹哨子一个道理。你的高速的气流透过一个狭窄的通道，就会产生震动，发出噪音。同样，我们如果呼吸气道狭窄了，这时候就会发出鼾音，我们就鼾声。但是鼾声突然就没了呢，气道关闭了，暂停了，哎，堵了，对，窒息了，哎，这时候，那么这种我们经常就暂停，为什么不是永久停止？说是睡一觉就过去了，它是因为机体有种保护机制，让你到一定程度，就醒了，哎，这种醒了呢，可能你自己就别醒了，感觉到了莫名其妙，为什么就醒了呢？但更多的时候是脑电图，哎，这发生了这个醒觉的变化，不知道，夜里边反复的发生几百次啊！我们开玩笑，经常讲说这个到了西藏走了一跤，是啊，第二天特别疲劳不解乏。你看到了这种病人啊，时间长了以后，除了这缺氧啊这些机体说会出来了，更重要的是我们睡眠不行了，老是片段化。前一阶段讲这个碎片化的睡眠，这是典型的打鼾所导致的碎片化的睡眠，对，不能让你连贯的，不能连贯。本来我们人是从浅到深，到了深睡眠，刚才讲过是最解乏的，对，你没有了，所以这种病人到了最后是什么呢？打瞌睡，哎，开车犯困。说话也犯困，是吧？我见过最严重的，吃着饭就睡着了，睡着他不老实，还是正天。所以开会的时候，大家也都知道，有时候很尴尬的。他为什么这样犯困？他睡眠质量不行了。你看他睡的时间很长，质量不行。所以说这个打鼾还不像我们想象的这种是因为睡得香才会打鼾，是这样。这是西医给他定了一个名，到一定程度之后叫呼吸暂停综合征。对，这种患者多吗？多呀。我为什么在92年的时候我进入这领域？当时我有点回忆，是一周我们都没一个病人，因为老百姓不认识。那个时候患者少，但是我的老师老一辈就跟我讲，说这个是一个常见病。对，为什么呢？随着这将来中国的经济好了，老龄化，肥胖的人多了，将来不愁没饭吃。所以我一直这条路上就坚持下来。你看现在我们国家有真正的需要治疗的，大概有6000多万，6000多万人都需要治疗，需要治疗，对，是这样。你想想，我们有多少打呼噜的人？其中打呼噜人四个里边就有一个是有呼吸暂停的。他这个是严重到一定程度才能够称为是呼吸暂停吗？是这样。就是比如说，一般我这个不太影响，那怎么来判断呢？我这里边呢，给大家教几个小招。哎，好啊，好啊。第一个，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鼾声高。高到什么程度呢？频率很高是吗？是讲音调也很高，调很高，对，声强也很强啊。那么经常是在隔壁房间都听得着。就一家里如果有一个人呼吸暂停综合征的话，旁边房间里都能听到。对呀，所以很多人夫妻分床而居，就互相吵的话，还吵到什么程度呢？楼上打呼噜，楼下敲管子。四邻不安呀！我也真还见过为了邻居打呼噜搬家的，有的是。第二个呢，这种鼾声我们就带钩的鼾声。什么叫带钩的鼾声？对，我给你模拟一下。一般的打呼噜，
是的，是的，比较久远。哎，熟睡的声音。哎，对，这时候呢，因为喝了酒了、劳累，可能有一些人翻个身、侧卧就没事。但睡眠呼吸暂停的不这样。它是突然就没声了。对。你这时候看着就没声音了，最后呢，等到一定阶段，几十秒甚至是2分钟之后，突然会出现什么对勾的喊声，就是哎，这种对勾的喊声，你明显的感觉到你的气流被卡住了，对，然后最后放开了，这种感觉是这样。所以如果发现这种呼吸间隙现象，基本上就没跑，就可以判断，哎，基本上就是呼吸暂停了。哎，这时候你去医院自己做检查，不会花冤枉钱。当然呢，第三个，就是做到什么时候有治疗？对，比如说我今天晚上就可能对，就出现了2次，需不需要去治疗呢？不需要，不需要。对，有一个标准是判断你是不是打瞌睡。这个什么叫打瞌睡？哎，白天犯困，一般设定个情景，你说有很多人，哎，坐在这儿说话，开车，看电视都犯困。有一个标准是什么呢？如果躺下以后，一般人就10来分钟才能入睡。脑袋一沾枕头就着，很多人说我睡得可好了，一沾枕头叫倒头就睡。对，然后睡着就打呼噜，这就不对了。为什么呢？这说明你平常睡眠质量不行，睡得很困。哎，如果这样的话，基本上提示你是中重度的了，因为你这种犯困会影响生活、工作，各种开车会出事故的。这样的话重了。你就去看去治就是了。当然，如果你合并心脏病啊、糖尿病啊这种高血压，那更应该治疗。但是还有一点，最后就是有很多人并不知道自己打不打呼噜，他是独居的。对，他就一个人，你比如一个人生活哈，对，也没有人给我来判断我到底晚上是怎么打的呼噜，那怎么办呢？甚至还有很多可能老伴儿比这老头子打呼噜打不厉害，他根本就不知道。有很多人就像您说的，已经分床而睡了，可能有些情况并不一定了解。对，有一个就是你夜里边是不是口干？对，夜里口干。哎，对，所以有很多人呢。夜里边有备瓶水起来喝，第二天早晨尤其难的，一上刷牙，干呕嗓子干的不行。就是刷牙的时候有点干呕的感觉。对，干呕的感觉，还是嗓子经常是咽炎，是吧？是的。过去甚至我们这个中医也讲没和气，在这儿老不舒服。对。实际上为什么呢？这就是晚上你打呼噜，打呼噜，哎，然后有呼吸暂停以后张口呼吸。对。老这样就无法保证你的口腔里面的湿润程度了，所以你会感觉口干。对，本来气儿是从鼻子走，这石化文化，现在从嗓子走了。我最严重的病人跟我，第二天早晨大夫我找不到我自己舌头了，哪去了？为什么？麻木、干燥这特别严重。有这个基本上就是，也不是什么糖尿病啊，或者是肝脏综合症，这是少见的。糖尿病是白天晚上都可以，不会只是晚上。所以这个有了这个。就基本上是，所以这4点，当然你判断，我觉得特别突出，尤其是您刚才这个很形象的这个模仿，更能够让大家对这个东西有一个清晰的认知。是这样。当然，你这时候再到医院，我们现在很多人都是到家里边，拿个简单的仪器就能够做出来。鼻子这里给它固定住，这样插进来，好之后呢。缠好，然后这里给它固定住，这样，这个可以找胶带给它粘在这里。您可以回头这样看一下，它是有红光的，有红光说明它在工作，好吧？然后它现在这个时候已经有血氧指数了，就是中指，对，任一个手都行。然后这儿要缠半圈胶带，不能缠一圈，要不然的话会影响血流量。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可以翻身什么的都不影响啊。行，然后。起床的时候就把它都摘下来，然后明天还到我们门诊270就好了。行，其实也就是说，想确诊呼吸暂停综合征的话，对于现在来讲，医学手段来讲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非常简单，也不复杂，不复杂。对。那从中医的角度上是如何看待呼吸暂停综合征的呢？是哪出了问题呢？呼吸暂停，中医上还是认为就是我们说的那个肺胃啊有热痰阻气道所以呢，中医上是还是主要就是清热化痰因为他病人也表现出一个晚上的
一个口干呀，早上觉得哎呀嘴巴里怎么老有味儿呀，啊，然后嗓子里边像韩老说的，总觉得嗓子里有东西，哎，堵得慌感觉啊，这种都是从痰热来论治的。我们就会是那个清热化痰，然后有时候还会加点滋阴润肺的药物啊，因为这个还是跟肺有关系嘛。我们认为气道这个中医上认为就是肺主气的嘛啊，所以我们就主要是从肺上论治啊。哎，我就想问啊，因为呼吸暂停综合征去看中医的人多吗？多。真的因为很多人其实实际上他也不知道自己是睡眠呼吸暂停，他就会说我是晚上睡不好。经常是以这个主诉来的，然后我们就会问他，你晚上打呼噜吗？有的病人说是打呼噜，然后呢早上起来特别口干，然后而且还有夜尿频，晚上老上厕所然后呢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就会建议他进行一个睡眠监测不管是便携的还是多导的多数人都会就很明确的就告诉他是什么程度了。其实这么说来，这个呼吸暂停综合征其实对人体的影响还是非常大的。是的，是这样。人活一口气儿大家知道，呼吸暂停这口气儿如果能续上还好，续不上的话，真的就是全球每年有3000人，因为这个猝死这口气真的吗？对呀，这口气上不来，这个就猝死了。有猝死的？有，所以在大家知道很多人喝酒以后，为什么会发生猝死？我们在急诊室经常夜里边一看，高这儿这个男的拉过来已经是病了，尤其是喝酒以后他醒不来了，呼吸暂停会更严重。喝酒是因为对大脑的影响，还是说让他的呼吸更加不顺畅？这个呼吸为什么停呢？这个大脑的控制能力不行了，说这肌肉舌根后坠，所以清醒状态为什么不会啊？因为大脑能够控制它，所以这时候喝了酒以后，这呼吸抑制的很厉害。有时候老婆还不高兴，说醉醺醺的回来了，一酒吹进下面到沙发上去睡吧。结果到沙发上，大家知道这脖子就窝着了，就出意外了。其实也是提示，到了中老年之后，尤其是男性。40岁以上，比如说本身你睡眠不好、喜欢打呼噜的这些人，其实更应该戒酒。从这个角度上来讲，是的，其实你就去除了一个很大的危险。是的，对，像刚才魏大夫也讲的，这个有很多人就只是睡不好，就是失眠，因为他不知道为什么变醒，这就再吃安眠药，这次风险更大了。吃安眠药也会让人的整个大脑处于一种完全抑制的状态。对，我们中国的中医古籍里边很早几千年就有记载，根据中医体质学分成不同类型的，他们有不同的处方。我知道有的除湿的，有滋阴的，是的，对，他们辩证也做得很好。所以从一个西医的大夫角度来看，您认为对于这个呼吸暂停综合征来讲，中医的介入是非常有必要的。是这样，无论改善症状、提升病人的体验，更重要的是，我们不管中西医也好，大家都已经知道了，在睡眠医学领域，把打鼾、鼾症都认为它是一种病，而且呢有专门的诊断治疗的方法，是吧？这点是统一的。对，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免费领取中医药膳养生大全电子书，先到先得，数量是有限的哦。我看您这儿还拿来了一个这个模型是的因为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好像也不知道治什么了，反正是那个时候经常妈妈会带着我们到医院里去贴很多很多的这个，就是一个小的白色的胶布，然后里面贴一个黑黑的一个小东西，然后在耳朵上给贴满。是的，小的时候也不懂，也不知道贴的什么。这个也可以治睡眠吗？这个就是耳穴，你看这耳朵像我们人倒着一个胚胎的一个，这是头这是他的身体，是吧？像吧？然后呢，这么倒过来之后呢，我们就是可以常用的几个穴位，比如说大家可以用的神门穴，这个就是在这个里头了。在里头，在耳朵上突出的那个地方，对，在我们说的这个叫对耳轮的上下角这块然后偏后方、偏后1/3偏上，这个地方叫神门穴，这个它有安神的一个作用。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说的，因为睡眠跟心脏非常有关系嘛，我们这块我们叫耳点腔这个位置呢，有一个心的这个穴位。这个也是我们可以按揉，它有起到一个清心安神的作用。还有一个我们说的叫交感这个穴位。对，这个名字就是有点像现代医学上的交感交感这个穴位呢，它是在我们这个对耳轮的这块，然后呢跟我们的耳轮交接的这个内缘这个位置，我们可以每次按揉3到5分钟这几个穴位它就起到了一定的安神的一个作用，稍微的刺激一些，就让你觉得有点酸胀稍微有点疼都是可以的。当你的身体遇到一些疾病的时候，你知道我是可以去找
西医的睡眠科，我也可以到中医去调理我的睡眠的。我们是有途径、有方法的。除此之外，我觉得在考虑我们个人的心理因素啊，还有其他方面的因素，努力让自己做到闲来无事不从容，睡觉东窗日一红。我们希望大家都能睡个好觉。